停下来！尽人事，听天命，懂吗？韩兆英，你养的狗会咬人了，看着办。现在我征求一名勇士来台前跟我进行游戏。你好，这位先生，怎么称呼？叫我小兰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小兰先生，你必定有听过俄罗斯轮盘，我们开始了。什么东西啊？魔术表演也会死人是吧？就是说，还说什么世界级女魔术师哎？不要管他，人不是他杀的，也许是我。也许死者并不是魔术外的一部分。你缺少的是一个关键性的证物。眼睛看到的，不见得是真的。凶手就是